我相信你，你就给我胡搞乱搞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就是因为我相信你，完了以后你拿着我对你的信任去做一些不好的事情，本来就应该做好的事情，你在那里忽悠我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没那个必要。现在社会上的人都不是傻子，对不对？不要觉得好忽悠的人就是好人，不好忽悠的人就是坏人，不是这样子的。世界上永远都是不要把受害者当做很难搞怎么样子的。有些人呢，真的是站着说话不腰疼，这个事情怎么样怎么样的，那你怎么不想想我之前这个东西是什么样子的，你现在给我搞成什么样子的，那你为什么一开始的时候不给我搞好呢，对不对？很多事情啦，就是将心比心，对吧？打个比方，这个车子是你的，你会这么去搞吗？对不对？不要说那些有的没的，对不对？一直以来我的想法就是你好好的把我这车子给搞好了，搞巴适了，对不对？那咱们都好说话，关键是你现在在那里明摆着要忽悠我，明摆着要让我那什么，你觉得我能认同这个事情？真逗。行吧，我接下来看他们怎么弄吧，弄不好的话我接下来也会采取其他手段了。越想越气，希望大家和和气气的把这个事情解决了就完事儿了，不要在那里每天挖空心思的耍小聪明，一点屁用都没有。都是成年人了，对不对？都在社会上摸打爬滚这么多年的人了，干嘛还那么天真的以为自己能把别人吃定还是怎么着的？